哦吼，前面两只还没好，又两只趴下了，这一点点的，真难伺候。哎呀，这不是正常吗？这只浮下起来了，这只也浮起来了。看一下这只，真奇怪哈，就是难道咱们这边的气候就是不适应这种东西吗？啊，难道是严重缺钙？难道是？都是难道？啊，我们今天来给它补一下钙啊。我们用的那个钙到了，希望是缺钙，缺钙这是小问题啊。等下再给场地消消毒。一波接一波啊，那一波还没好，那一波有一只浮一下就起来了。刚刚这两只有一只浮一下又起来了。哎，这几只头头比我带小孩都操心操肺。鱼肝油是补钙的吗？这段时间菜里面咱们看一下，精料也不放，要不要放？你说不放精料嘛，本来就站不起，不得营养跟上，更加站不起。搞点补钙的给他。哎呀，香是挺香的，啊，不知道是不是严重缺钙啊？之前我们买的那个益荤料里面，他就说有这个补这个钙呀、磷啊、铁呀，一点点的，难道都是个坑？还要拿一些再拌水啊。你看它趴下，吃喝都会，知道不？这么大，看着心酸，走路会走，你看看，拐着走。啊，刚刚这只浮起来又精神好了，你就在偷吃啊！来，都有。干嘛？走开，走开！站起来了，大四肢躺下来又站起来了，扶一下又起来了。你讨厌的你！这只也可以站，但是站的时间不长，就这只没站过。现在我们给它那个补钙的，这段时间大量给它补钙，消毒。
为了长时间啊，我们白天又不在家，防止他们不能天天趴着，我们就这样搞个这个东西啊，一直趴着，趴到那个时机啊，下去压在那里，血液不循环。拿个豆金签给你，我为你真是操碎了心啊！这是前面那两只啊。对，就这样。OK。搞个吊虫给他，让老六为你操碎了心。改两步。你在打对拳吗？他在打对拳。翅膀也应该要露出来，还有这个排缝。该走开。这两只今天是第几天？第5天。这只扶一下，可以站个3、4分钟。不然天天睡啊，偶尔打打对拳。你看一下待遇多好。这只辅助了几个小时，你看现在解掉一根绳子，绳子都是松的，好像站得住了，还是要多辅助啊。晚上就不绑着了啊，晚上要睡觉。绳子都解开了啊！哎，不要去捉它，还是要多辅助啊。